下一天适合干啥？吃着火锅，唱着歌啊！大家好，我是农民小甜甜，今天在店里吃饭啊，然后整上2斤羊肉，整点菜，涮火锅子吃啊！看我们这儿的酒啊，原来这个酒在这儿放了好久好久，今天喝一点点，比较凉快。看这啥酒？好家伙，这是我们在外边买的，不知道啥时候买的啊。爸，你喝哪个酒啊？你喝这个，这个酒一人喝1样2吧。红酒好，白兰地啊？不是白兰地，蒸馏酒。这个酒。我陪你点吧，喝点了我。今天又卖了多少单？出了155单啊！庆祝我们的小胜利。虽然卖的不多，其实这个红薯10几块钱也没多大，就是说大家知道这个客单价低，但是努力奋斗的过程是很幸福的。对，没问题。我媳妇儿现在也很快乐，虽然累，很快乐啊。关键是很快乐呀，她现在很快乐啊，每天都很快乐。这话说的，跟着我就是快乐啊。找了个好女婿，让谁那会儿来看啥心中，他很火。我们在这儿忙活红薯，我家孩子也跟着条件比较艰苦，在这个红薯上写作业。一家子忙，对，一家子忙也快乐也幸福，知道吧？你对。在家里想着大眼瞪小眼，你看我不顺眼，我看你不顺眼，我对不？现在就是这个情况啊，就像我们小时候一样，爸妈收废品，然后其实这个记忆对于我家孩子来说，我感觉他的记忆也很美好。到时候你想想小时候他们装红薯在红薯箱上写作业，然后开始吃饭。没泡味儿。不是你想喝，看能喝不能喝就给你倒着，不能喝就不倒了。你看这挺大口。没有大口，还行。1人1瓶酒，1人1瓶，开喝。都辛苦了，这2天都辛苦。不辛苦，辛苦也知为的，挣钱啥呀？对的，是吗？哎呀，吃火锅真爽。吃完干活，直播。今天晚上啊，就在今天晚上，马上吃完饭剪视频，7点开播啊，我们5点开始吃的饭，吃到6点剪1个小时视频，7点来直播间啊。然后岳父岳母还有我媳妇儿，我们为大家直播卖红薯。哎，我要吃青菜，第2这个小青菜。吃。啊，酱肉吃。吃肉啊！吃个绿圆吧啊！你吃吧，这肉就是为你买的。干净吃肉了，没吃过绿圆的。绿叶。好，绿叶比肉还贵的。那一根好几毛钱。8块。吃完饭了啊，媳妇儿准备好了没有？准备好了。开播。